又是我方宝哈。今天呢是菠萝入菜系列的第二天哈，主角依然是菠萝。我打算呢将这个菠萝和这个苦瓜，将它们给撮合一下。至于怎么撮合呢，我们来看看。好，首先呢我们要将这个菠萝和苦瓜哈切成比较大的块状哈，烧开一锅水，然后将这个已经沸好水的猪骨头加进去哈。没错，今天呢我是想研究用这个菠萝和苦瓜和这个猪大骨一起炖个汤。所有食材倒进去之后，盖上锅盖以后呢，水烧开，转小火，慢慢炖个两个小时哈，至少两个小时，有条件的话可以炖多一个小时哈，然后我们再调味。好，闲着也是闲着哈，现在我们将这个小菜心炒一下。好，出锅。菠萝苦瓜排骨汤呢真的很清甜哦，闻上去呢很像那个菠萝的果香味道，但是一喝进去呢，菠萝的味道不是那么的浓郁哈。值得一提的是，那苦瓜的一丝丝那一点点那个苦味哈，这菠萝的加入以后呢就好像消失了。现在这汤呢真的是一点都不苦，炖出来的汤色呢也挺清澈的哈。当你喝进去的时候呢，首先你能感觉得到就是有一点点微酸啊，就菠萝那种果香的微酸的味道。然后呢，喝进去以后才能感觉得到那一丁点来自于苦瓜的那种甘苦啊，就一丁点。在这么炎热天气喝，真的很适合的去炖这一碗汤来喝。苦瓜嘛，本来都是清热解毒的，加上这菠萝的消食开胃，加个猪骨头去炖的话，真正意义上的清热解毒。消食解腻。我们来总结一下哈，这猪大骨呢，我是买了1公斤，然后菠萝一个嘛，去皮后，净重的话大概400到500克吧，两条苦瓜的话也是500克左右，加了大概1.8公升的水哈，然后呢，我是炖了2个小时，如果有条件有时间的话可以。用砂锅炖3个小时，然后再用一点盐调味就可以了。确实挺好喝的，清甜解热，用来拌饭也挺不错的哈。好了，一桶酒喝完不喝了。